大晚安，节目现场，我们持续带你来关注到的是菲律宾总统小马可是到越南进行国事访问，这一回是会见了越南的国家主席伍文赏。好，双方谈的除了是贸易合作之外，当然现在外界都聚焦的就是双方现在达成了一个协议，要加强在南海的防卫合作。但是此举恐怕会触怒北京，因为外界解读，现在菲律宾是要拉拢这个南海的周遭的国家了吗？原因就是因为中非在去年的时候在南海这边频频发生争端。而越南和菲律宾今天都宣布要同意加强两国在海岸防卫队的合作，避免在南海所谓意外事件的发生。来听一下菲律宾总统的说法。Vietnam remains the sole strategic partner of the Philippines in the ASEAN region. And I am hopeful that this meeting will provide fresh opportunities to reinforce our bilateral relations with the aim of fostering peace and prosperity between our two countries and in the region. While maritime cooperation is the foundation of our strategic partnership, our bilateral relations have菲越除了达成海岸防卫队的合作之外，菲律宾贸易工业部有一名官员也表示，和越南签署大米协议将会是小马可是此趟出访越南的重点。此外，菲律宾还希望和其他的行业的投资者交流交流。好，关于这一次菲越达成的要加强两国海岸防卫队的合作，当然同时间大陆的官媒《环球时报》也做出了点评。好，重点虽然说标题是写着双方有这个大米之间的一些贸易的交易的往来，但是内文引用的是大陆学者华东师大亚太研究中心执行主任陈红老师的分析。他表示呢，任何国家都可能存在一些争议的议题，当然他指的就是在南海这边的争议，而中越之间是同志家有加兄弟这样子的情谊，菲律宾试图要把这个问题双边的问题多边化。好，其实言下之意当然就是说，菲律宾持续在渲染南海这边的问题，明明就是中非之间的问题，那为什么现在要再拉第三方来搅局呢？拉拢区域国家。好，就在中非在南海争端这边还未解之际，俄罗斯太平洋的舰队现在就宣布了沙波什尼科夫元帅号巡防舰即将要在南海这边也要举行反潜演习，要模拟侦测到这个敌军的潜舰，并且利用直升机机组确认其坐标之后，发射鱼雷和深水炸弹等等的反潜作战武器。好，持续来关注到的是美中关系。虽然说现在美中关系互相有一些交流，然后呢双方也恢复了一些对话的机制，但是这件事情恐怕也会导致现在美中关系有些生变。因为最近几个月，每个月都有几十名的中国大陆留学生在入境美国的时候被带到所谓的小黑屋小房间来盘查，然后呢也不让他们进去美国念书了，就被依照各种不同的罪名被遣返出境。而现在中国大陆的驻美大使谢峰就表示，已经对美国提出严正抗议。 Without valid visas, had no criminal records, and were returning to school after traveling elsewhere or returning or reuniting with their family in ChinaBut when they landed at the airport, what awaited them was 8-hour-long interrogation by officers who prohibited them from contacting their parents and made groundless accusations against them and even forcibly repatriated them and banned their entry. This is absolutely unacceptable.今年底美国就要举行总统大选了，新任的总统也将会牵动美中关系。而现在美国的华盛顿邮报向引述知情人士的说法透露说，前总统川普现在想要角逐重返白宫大位，但是呢他现在动作频频，已经私下和顾问讨论说，如果真的重新当选美国总统的话，那就会对所有中国大陆的商品征收60%的关税，这样的可能性。大陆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就强调，中美经贸关系是健康稳定的，是符合两国人民的共同利益。我们不对未经证实的消息发表评论。我要强调的是，中美经贸关系的本质是互利共赢，维护中美经贸关系健康稳定发展，符合两国和两国人民的根本利益，也有利于全球经济增长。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2-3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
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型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